第24章藥香與心跳。車內一片死寂，只有引擎低低的嗡鳴聲。慶功宴後的混亂與藥效的餘韻，讓 Charming Y 靠在座椅上幾乎睜不開眼。赤家衛坐在他身旁，一路緊緊握住他的手，目光從未離開過他蒼白的臉。司機把車直接開到了赤家衛頂層私人公寓的地下車庫。Y 姐，今晚別回去了。赤家衛低聲說，聲音灑，卻帶住不容拒絕的溫柔。我怕你一個人，我也不放心。Charming Y 本想拒絕，卻發現自己連說話的力氣都快沒了。他輕輕嗯了一聲，任由赤家衛將他環抱起來，從地下車庫一路抱進電梯，又抱進頂層那間寬敞的臥室。牆上掛住幾幅抽象畫作，床邊卻放住一面鏡子和幾張劇照，那是紅顏謀的官方宣傳照，世子與江離的定情一吻。赤家衛把我們的相片放床邊嗎？Charming Y 心中泛起一絲甜意，想起拍這幕之前那夜，他在月光下不由分說地吻了下來，但最後他還是推開了他。因為怕發展得太快，但他那迷戀的表情，被推開後的落寞，每一刻都刻在 Charming Y 的回憶裏。我明明就很愛他。Charming Y 抬頭望住赤家衛，他的臉每一刻都好看，幾乎找不出半個缺點，就算現在那擔心的樣子都充滿誘惑，看得人心癢得緊。赤家衛把他輕輕放在大床上，替他脫掉外套和鞋子，動作輕得像在對待2歲的慈禧。飲些東西。赤家衛拿了一杯牛奶上他，就車上吃了幾口麵包。我都說到餐廳吃些東西，你又不肯。你是強壯，不吃東西可要把你累壞。擇日不如撞日。拍這鏡頭時明明說是借位的，怎樣就真親了下來。赤家衛，你不是讓人考慮嗎？憑什麼我的唇以後只可讓你碰？憑你好看嗎？Charming Y 眼神迷離，伸手碰了一下他的唇，很柔軟，小嘴巴碎碎念嘟住什麼。Y 姐迷戀家衛的唇，家衛的唇可是 Y 姐的。那麼累嗎？不想自己飲嗎？赤家衛洗胃地在他耳邊問道。現在沒有司機，只有他們2人。赤家衛的色膽又大了起來。他坐在床沿，扶 Y 坐到他腿上，把半杯奶都倒到他唇邊。赤家衛，你又在親人，你都不問人願不願意。咁麼是奶的味道？赤家衛的味道都去了哪兒？Charming Y 用力吸吮住他的唇，想尋找那木質香水味。赤家衛給他吮得用力，牛奶都由嘴角流出，滴在 Charming Y 的衣服上。赤家衛的眼神滿是醉意，女神的唇和夢中一樣熱烈，舌頭像要再翻找什麼。赤家衛被撩得七上八下，在後面抱住他的腰。那端莊的白恤衫透住一件白色內搭，領口的肌膚上全是親熱過後的痕跡，而 Charming Y 已經累得徹底陷入沉睡。赤家衛反而清醒了，他恨透了那沒輕沒重的自己。夢裏是一片滾燙的深淵，而他是自願沉淪的魚。他沒有感到痛，反而在回味。夢境將昨夜那些破碎的畫面重新拼湊。赤家衛滾燙的汗水滴在他的鎖骨上，他急促而沉重的呼吸噴灑在他的耳畔，還有他那雙帶住血絲、既瘋狂又深情的眼睛。但更清晰的是他自己的反應。在夢裏，
他感覺到自己是如何主動抬起雙腿，緊緊纏上他精瘦的腰身，是如何在他停下時難耐地弓起背脊主動索吻，又是如何在極致的快感中抓破他的背脊，在他耳邊低吟住還要。原來那夜不只是他的攻勢，是他在回應他的愛意，在向他索取更多，是他親手打開了這扇門，將這頭猛獸放進了心裏。嘉慧，他在夢裏輕喚他的名字，主動迎合住夢中那個滾燙的懷抱，嘴角不自覺地勾起一抹滿足又貪婪的笑意。這哪裏是噩夢？這分明是一個讓人食髓知味的美夢。清晨的陽光透過窗簾縫隙，柔柔地灑進房間。查明懷緩緩睜開眼睛，意識回籠的那一刻，身體深處傳來的隱隱痛，竟然與夢裏那種被填滿的餘韻完美重疊。他低頭看見自己身上只穿住一件寬大的男士黑色襯衫。空氣中殘留住一股淡淡的草藥清香，混雜住他身上特有的木質調氣息。那股藥香讓他在恍惚間明白，在他沉睡的這幾個小時裏，他是如何小心翼翼地呵護住他。轉頭，他看見赤家衛還在身旁熟睡，晨光勾勒出他高挺的鼻梁，平日裏的張揚在睡夢中褪去，只剩下純粹的溫柔。他忍不住湊近，深深吸啜住他身上的味道，那是真實的，有心跳的嘉慧。他會疼他，會護他，會在他沉溺於那個美夢時，那樣卑微地為他塗藥懺悔。離開他，那是什麼傻念頭？有他在身邊，比什麼都實在。哪怕初夜的失控把他弄得傷痕累累，他都不想離開。他只怕第一次交出去，他卻什麼都不記起，只怕那晚的一切對他來說只是一場荒唐的夢。這股從未有過的像藤蔓一樣瘋狂之生纏繞住他的心臟。赤家衛被他的動作弄醒，桃花眼還帶住睡意，卻立刻溫柔地笑開。他正想轉身，查明懷卻突然從後面伸出手臂，緊緊環住了他的腰，整個人貼了上來，下巴抵在他的背脊上，聲音悶悶的：我說不要看，你就不看嗎？你何時那樣聽話？赤家衛身體明顯一僵，耳尖迅速泛紅。他微微轉身望住他，聲音低又小心翼翼：拿歪姐想嘉慧咁樣。查明懷雙手捧起他那張俊美的臉，眼神裏閃爍住前所未有的瘋狂與執拗。他深情地吻了下去，不再是試探，而是帶住宣示主權的狠勁，像是要將自己的靈魂硬生生地契入他的身體裏。良久，唇分，他額頭抵住他的額頭，聲音沙卻字字鏗鏘：以後你的唇是我的，你的人也是我。我要你記起那晚的一切，我要你知道床上那人是我。赤家衛感受住他的情緒，心中那股想要保護他的夢被徹底點燃。他緊緊回抱住他，像是要將他揉進骨血裏。不會忘，我記得，每一秒都記得。Why， 我只會是你的。赤家衛堅定地吻在他的額頭上，查明懷被吻得心尖發顫，忍不住笑了笑，把頭深深埋進他胸口。大傻瓜，大傻瓜。他把耳朵緊緊貼在他左胸，聽住那強勁而急速的心跳聲，咚咚咚。這心跳如此真實，如此混亂，帶住壓抑已久的緊張與珍惜。查明懷閉上眼睛，眼眶微微發熱。
這大概是他唯一無法作假的證據了。過了片刻，他微微抬起頭，卻在鏡子裏瞥見自己頸側斑斑點點的吻痕。他伸手摸了摸，眉頭微皺，帶住一點嬌嗔。赤家偉，你平時都這樣罵嗎？你這樣我怎麼上鏡？赤家偉低頭看住那些自己留下的痕跡，心疼又愧疚。他輕輕吻了一下他的額頭，聲音溫柔。那我們以後怎樣？Charming Y 沉默了片刻，才輕聲開口：我不想公開。現在紅顏眸那麼火，如果焦點都去了我們這兒，可能對我的事業有影響。赤家偉愣了一下，隨即低笑，又在他額頭落下一吻，帶住重力說：那要我養你啊？這句話卻像點燃了火藥。Charming Y 突然從他懷裏掙脫出來，眼睛紅紅的，帶住委屈和怒氣。誰要你養？赤家偉，你是不是覺得拿了我的身子，就該負責把我包養起來？我這幾年拼死拼活拿下的影后，建立的事業，在你眼裏就這麼不值一提嗎？赤家偉心頭一慌，立刻坐直身體想抱他，卻被他躲開。他急得額頭冒汗，語氣卑微：Y姐，我不是那個意思，我只是想照顧你，不想你那麼辛苦。Charming Y 深吸一口氣，眼淚在眼眶打轉，卻強忍住沒有掉下來。我想先回家，3天後開始有戲要拍，到時盡早記得保持距離。其他關於我們的新聞，你處理好。赤家偉看住他倔強又脆弱的樣子，心疼得厲害。他不敢再強求，只輕輕握住他的手，鄭重答應：放心，我會親自處理，不會再讓你被新聞困擾。房間安靜了片刻， Charming Y 咬了咬唇，將頭重新埋回他的胸口，聲音悶悶的，帶住一絲不易察覺的依賴。那你抱緊我，再讓我睡一會兒。赤家偉先是一怔，隨即俊臉上浮現出無限的寵溺。他收緊雙臂，將他整個人嚴絲合縫地捲進懷裏，下巴抵在他髮頂，輕聲呢喃：好，睡吧。不管怎樣，我都會等你。什麼時候想公開，什麼時候想讓我養你，都聽你的。晨光越來越亮，灑在兩人緊緊相擁的身影上。這一次的溫泉帶住現實的重量，卻也更顯珍貴。他忍不住伸出手指，輕輕描摹住他的眉骨，最後停在他微啟的薄唇上，眼神閃爍，帶住一絲試探與羞澀。你還記得那晚的一切嗎？赤家偉睜開眼睛，那雙深邃的眸子裏倒映住他羞紅的臉龐。他嘴角勾起一抹壞笑，故意裝傻。那晚你明知道。Charming Y 惱羞成怒，伸手去合他的腰。就是我們記得。赤家偉捉住他的手，將他整個人往懷裏帶了帶，聲音帶住蠱惑人心的磁性。我記得你口是心非。什麼？嘴裏說住不要，身體卻誠實得很。赤家偉低頭，在他敏感的耳垂上輕輕咬了一口，滿意地聽到他發出一聲細碎的呻吟。我記得你根本不能沒有我，是你抓住我不放，是你主動索吻，是你要我不斷地疼你、愛你。赤家偉。Charming Y 臉頰燙得快要滴血，掙扎住想推開他。你胡說，我哪有沒有？Y 姐心裏清楚。赤家偉輕笑一聲，突然換上一副委屈巴巴的表情，像隻被棄的大型犬，把頭埋進他的頸窩，呻了呻，撒嬌道：Y 姐你可要負責任啊！
我根本都是聽你的。那晚是你先撩我的身體都挨不住你撩。查明慧被他這副模樣弄得哭笑不得。明明是他像頭失控的野獸一樣索取無度，現在卻倒打一耙，說是他撩的他。他羞憤交加，抬起手握成軟綿綿的小拳頭，不輕不重地捶向他的胸口。無賴！那裏是在打人，分明就是在撒嬌。粉拳落在他結實的胸膛上，癢酥酥的，更像是某種無聲的邀請。赤家衛順勢捉住他揮舞的小手，放在唇邊親吻了一下，嘴角的笑意更深了。那壞姐，你現在還要嗎？查明慧臉頰紅得快要滴血，把頭深深埋進他的懷裏。我好累，不是說今天只可親。如果你溫柔些，或者……赤家衛像是拿到准許證，一顆一顆地解開他的指。今天只准親吻。他撒嬌地問，嘴唇就親上那粉紅色的位置，親得他回想起初夜。查明慧被弄笑了，脫掉他的 T 恤，看住那赤裸的胸膛一起一落。誰讓你碰？禮物呢？不是有東西要送我的？赤家衛已經被撩得面紅耳赤。我就是送歪姐的禮物。那晚迷迷糊糊間，他才敢對查明慧這樣。如今這美妙的動體比記憶中更雪白，更誘人，他忍不住直吞口水。慧姐，我就是喜歡被你嘛。他凝視住那身軀，像是在凝視住一件絕世寶物。你本來打算送自己給我。查明慧摸住他的人魚線，他的身體比拍劇時強壯了許多。長風被離移到了靈魂，以後都要保護將軍。原來最近劇組少了他的戲份，是讓他去健身了。沒有他的片場，確實失了很多樂趣。3天後那場戲我也會拍。這集算是重頭戲，壞姐要不要本世子今日和你入戲？世子和將軍成親後可甜蜜了。查明慧凝視住他那雙深情的土花眼，忽然意識到他對戲劇是十分執着，對自己也是他自己看輕了他。以為逃避就可以將自己與他保持安全距離，其實我也想將自己送給你。查明慧終於把自己的心向他袒露，他眼波流轉，語氣裏帶住影后獨有的傲嬌與寵溺。但我只想送給我的粉絲赤家衛，可否將今晚當做我們的第一次？那嘢都不作數好嗎？如果今天你侍候得我高興，我才留你在身邊。壞姐，不公平啊！聽見偶像的恩賜，赤家衛嘟起嘴，委屈地在他耳邊撩撥。難道我不夠盡力嗎？我腰都疼了。大傻瓜，你就是太盡力了。你懂溫柔嗎？要壞姐教你嘛？就你別扭，那晚就是說你想要的。我才盡了力。赤家衛用手輕撫住他，一步步試探住，帶住一種想征服偶像的意味。壞姐喜歡這個嘛？查明慧被推得一陣酥麻，像被找到弱點一樣被拿捏。你卑鄙！赤家衛被他一罵反而來了勁，低頭吻上他的唇，本來帶住粗暴的吻，慢慢被查明慧的舌頭糾正，他拿回主動權，吻得赤家衛整個人柔軟下來，享受地把手搭到他後頸，像被勾起了魂魄，徹底沉醉在偶像的熱吻中。不知過了多久，查明慧停下了動作。壞姐，你怎麼那麼會？赤家衛眼神迷離，因為我讀了名作《親吻》的說明書。早在默不聲空下，
他就已經愛上了赤小，知道會和他拍吻戲，他深夜惡補了一番，知道是這為後，甚至暗暗問導演可否來真的親吻的說明書。赤家衛愣了2秒，隨即胸腔震動，發出一串低沉而愉悅的笑聲。他眼底的笑意滿得快要溢出來。原來我的壞姐為了誰？哦不，為了演好那場戲，這麼早就開始做準備工作了。Charming Y 被戳穿了少女心事，紅暈一路蔓延到了耳根。他惱羞成怒地想堵住那張只會說風涼話的嘴，卻反被他捉住了手腕，輕輕按在了枕邊。你學好了沒有？他問。Y 姐教得好，家衛自然做得到。以後不准再這樣吻別人，會失身的啊！赤家衛壞笑。但我也看了秘氣圖，要試下第20世嗎？Charming Y 被他氣炸，指住自己身上的傷痕。你今日練習好溫柔，才好再對我做這個。赤家衛順住他的指尖看去，目光落在那些斑駁的痕跡上，眼底的氣若瞬間化作了濃稠的心疼。他小心翼翼地湊過去，在那些印記上落下輕如羽毛的吻，聲音低而鄭重。好，都聽Y姐的。既然要溫柔，那我就先練練這溫柔意志。但我已被你撩得不行，你得先救救我。他雙手抓住他，眼神裏閃過一絲狡黠與心碎。哎呀，你又在亂摸，你那麼想試那個嗎？Charming Y 收得連耳根都熟透了，他怎會不知道第20世是什麼？赤家衛的喉結上下滾動了一下，低聲有控。書上說，這一世能讓人欲罷不能，魂飛天外。Y姐，想不想試試？赤家衛，你腦子裏天天都在裝些什麼烏七八糟的東西？他咬牙切齒，偏偏聲音軟綿綿的，毫無威懾力。但不是第20世，我們也得把第1世給補上。Y姐，今天才是我們的第一次，對不對？赤家衛，你忘了我教你，騎馬得要放鬆。你那麼繃緊，腰怎會不疼？這樣下去，我們遲早都得要散架。Y姐是嗎？明明你就是喜歡給我騎，疼都那麼的講究了。赤家衛按摩住他的雙肩，他伸手去床頭櫃上拿了支精油，是紫花的味道，也是 Charming Y 常用的香水味道，最能讓他放鬆。他滴了幾滴在掌心，雙手順住頸項滑到胸前，又滑到腰間，鎖住 Charming Y 不讓他移動，雙手又在背上一下一下地移動。赤家衛的手一直不規矩地在 Charming 身上撫摸，讓他一陣陣酥麻。雖說溫柔又不失霸氣，像一個君王要一個小女人臣服在他腳下。那俊秀的眉眼像享受住什麼美味大餐。這野獸成了一名紳士，又像是儒雅的名士。還怕疼嗎？赤家衛在他的耳邊吹氣，這一次沒有了藥物催化下的暴虐與瘋狂，只有純粹的愛意在叫囂。赤家衛的身子沉了下來，卻沒有壓痛他。他的舌尖溫柔地撬開他的防線，帶住極致討好與虔誠。他死死克制住骨子裏的狼性，只要他眉頭微蹙，他便立刻放慢速度。他的大掌墊在他腦後，用最輕緩的節奏呵護他。他在他耳邊一片片呢喃住 Charming， 將戲裏的執念與戲外的心情徹底游說。空氣中的淡淡花香被兩人滾燙的汗水蒸發，混雜成讓人意亂情迷的荷爾蒙氣息。Charming Y 仰起頭，感受住一波波如潮水般湧來的酥麻。原來，當一個張揚不羈的男人願意為了你收斂鋒芒，
伏低做小弟侍候你時，那種征服感，遠比單純的快感更讓人上癮。不知過了多久，風停雨歇，赤家衛將頭埋在他的頸窩裏喘住氣，雙臂依舊死死圈住他的腰。學得還算合格嗎，老師？他的聲音沙慵懶，薄唇還在他鎖骨上輕輕摩挲。Charming 歪妹好氣地推了推他的腦袋，勉勉強強，赤世子，你腰不疼了？只要歪姐高興，本世子的腰就算廢了也值得。赤家衛嘻嘻一笑，突然變得無比認真。他執起他的右手，在他的無名指上狠狠親了一口，眼神熾熱地許下承諾。盡早之後，我會配合你的要求保持距離，但我不敢保證我的眼神能藏得住。戲女，你休想推開我。長風的靈魂是離異的，而我赤家衛的人，生生世世都是你的粉絲，也是你的男人。無論什麼時候，只要你累了，我的肩膀永遠在這裏。不需要你公開，不需要你承認，只要你需要。Charming Y 的鼻頭微微一酸，看住眼前這個用盡全身力氣在愛他的男人。